郑兆春、杨俊翰、陈杰、陈奎如、黄世峰，台湾田径明星们专程来到国立体育大学，为的是祝贺一直以来为台湾体育付出心力的中华奥会荣誉主席及中华田协荣誉理事长蔡成威先生，在今天获颁了国立体育大学名誉博士。体坛服务超过40年的蔡成威，曾经担任过中华民国橄榄球协会理事长、田径协会理事长、手球协会理事长、全国体总会长、中华奥会主席。106年获得了运动精英奖、终身成就奖的肯定。在体育界这么久，对，有时候表面上看起来很风光，其实里面也有一些辛酸，有时候也无法说出来的辛酸也是很多的，那有时候也是吞在肚子里的。反正这个也不是像考试说，你就把它考一考，考了几分过了就过了啊，那也是几十年累积下来的，那我自己感到也很欣慰。自幼热爱运动，学生时期也是体育选手。蔡成威在事业经营有成之余，常年挹注资源推展体育活动，以实际行动培植基层优秀选手。在主持各项体育事务期间，设置选手奖助金、破纪录奖金及教练激励奖金等制度，同时聆听选手需求，为选手寻求企业赞助，培植出许多众所周知的体坛精英。他对教练、对选手以及未来的发展、未来的退休种种的这一个整个制度的建立上面，他不遗余力的在推动这一些，所以今天他能够获得这一个国立体育大学授予他的荣誉博士学位，我想是名至实归。我们很习惯叫他蔡理事长、蔡会长、蔡主席、蔡董事长、蔡总裁，但是叫蔡博士，刚开始还是有点不习惯的。适逢2020奥运年，蔡博士自然依旧积极参与台湾体育。体育署署长高俊雄在名誉博士学位典礼上宣布，邀请由蔡成威担任东京奥运中华代表团总领队，期待今年夏天为台湾体坛带回奥运金牌。先把人选弄好，然后他可以一开始就可以跟这些选，特别是选手了啊，就可以有点有联系啊，然后看看他们有什么需要啊，可能事前就可以帮他们忙了，这样对整个团可能的帮助会比较好，所以我这一次可能是有点示范作用的啊。名誉博士学位典礼冠盖云集，不止体育界，前立法院院长王金平、国泰金控董事长蔡宏图等政商名流也亲自出席，一起参与对台湾体育运动无私奉献的体坛领导者的荣耀时刻。国泰体育新闻跟汪杰、高明贤采访报道。